我躲也不躲，往里闯，你不就像风一样侵略时沙沙作响，再宣布恢复晴朗，就好像我们两个没爱过一样。小懒虫，都日上三竿了还不起床？让我再睡一会儿嘛。谁让你自己喝这么多酒了啊？说一醉方休，还真一醉方休了。人家开心吗？哎，这是我让小六煮的醒酒汤，喝一点。你喂我。是陈夫人。来。终于可以跟你一起过安稳的生活了。不气，等所有的事情忙完之后，我们在这里生活。我知道你天生好动，想出去玩，以后我陪你一起玩。